呼叫中国海警14603，呼叫中国海警14603，这里是中华民国海巡署 PP103公艇广播。因违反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，进入我国禁限制水域，您的行动已影响我国海域秩序及安全，请立即转向，尽速离开我禁限制水域。目前146呼叫中国海警14607，呼叫中国海警14洞6洞，呼叫中国海警14洞6洞，中国海警14521，中国海警14521，这里是中华民国海巡署 PP108要向你广播，你船已经进入我国限制水域，这是严重挑衅行为，我船已多次警告，再次提醒你，请立即航离，否则我船将依法采取必要措施。